이웃시민입니다. 교통약자를 배려하는 성숙한 시민의식을 함께 만들어 갑시다. 하차입니다. 하차입니다. 起来了，这里。哎呦，我们坐这辆巴士。叮，1003。你讲话有烟哦？是吗？好了，我不知道录到吗？你看，有烟。可是其实我穿薄了，我穿3件了。我穿3件啊，应该。来拿给我收。冷。喏，它这么大，嘿，刚才传过去。我们要走过去对面，哇，你看这个高楼，极高。哇，热。哇，真的，我们坐1个小时，不过很方便啊，这巴士，很方便。哇，对面很美耶。我们前面也是有的 ，OK， 很漂亮。OK， 现在来到 Blue Line Park， 在海云台这里的，就是刚才我们坐巴士来的，很多人会来坐这个胶囊小火车，就走进去，很多人啊。我们 booking 是9点半，我已经看到很多人了，我们走去吧。这边米埔，我们是在米埔站。走。现在太阳很晒啊，不过还是觉得很冷。这个太阳很漂亮哎。哇 ，Blue Line Park 就是这个。排队哦 ！Ticket Office Bridge Train Station， 我们应该可以直接上哦。对，预定买的顾客可以直接上去2楼 ，OK， 这样我们就可以 skip 到完全部东西。这边。前面的应该是
坐最初搭车。最初搭车，就不知道去哪里了。iCap to Track， 我们应该是楼上的，他们是楼下的。Beach Train 对，他们是去那个下面那个火车，我们是楼上的。Sky Capsule Check In， 可以坐啊。我们要做这个咯，这个。我们是因为要看海的，所以我们就先做这个先。可爱耶！看到有杯在里面。일정지 흔들림, 소음이 발생할 수 있습니다. 뜨거운 물과 뜨거운 물을 테이블에 올려놓지 마십시오. 모니터와 버튼을 너무 조직하지 마십시오. 我们是蓝色的吧？ 스카이캡슐 모든 요금으로 관제실과 연락할 수 있습니다. 회의 분위기를 있을 때 읽어주십시오. Thank you。可爱哦，你看，这个。我们要给这个30天。我们是靠外围的。给我。在我们读这个 information。这盘出发。可以看海。远可以看那边。结尾。果然，要做真的是做外面的，就是景色。景色可以看比较美。对，如果是不想重复那个行程的话，就是来回都一样，差不多，就可以选里面的。不过我觉得外面比较美。哎呀，你看美耶！我们是看外面的，从尼泊开始。对。尼泊就可以坐外面，靠外面。靠海。太美了！现在是早上10点，9点半，我们买9点半。下面人走了。那下面有得走，要到上面的话就走下面的。太可爱了。下面可以跑步的嘞，其实下面也是可以走的。如果你不要坐江南火车的话，就是走进来哦，免费的，走进来是免费的，就有一个小轨道。
我看我们回的时候以后不要走，因为我们还没有买到那个下面的火车，可能我们会走，不过差不多半小时好像是要走。途中就有一个什么观光点，有人会来拍照啦。这个不过这个要走啦，可以走，一般来那边打卡一下。然后他那边外面好像是捕鱼的。哦，是哦，外面那边应该是有捕鱼的，这边 zoom 给你们看。哦，后面有很多那个有，后面有多大？Hello， 哇，我们是算是很早了，所以没这样多人，排队也不用排得太久。都建议如果要阳光美的话，我觉得可以选这个时候哦，点半的，让它的太阳来的时候不会很刺眼，对，然后又拍照又很美，很美。就这样，它可以照到那个蓝蓝的大海啊，拍照，很不错不错。选择这个从米埔的方向，就我觉得不错啊，真的是可以拍着大海，不会有东西顶。看上面景美。我们在看的是后面，哇，这个你看阳光，又是等，很多的。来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。什么游戏啊？你跟那个人猜。你隔壁那边。没有看到哦，他们在忙着拍照啦。因为他们刚开始出发。哦，对。然后我们是一阵子，然后所以你看我们在拼命拍照。是哦，每个人在拼命拍照。这站是叫长沙埔，都其实这边坐的嘞，就会看到有一个缆车，不是缆车，胶囊小火车，从另外一个方向过来的，然后就会有一个轨道，也是很漂亮。据说是比较少人的啦，那个站。刚才我们是因为找到所以看到没有人，不过现在应该是很多人了。现在应该很多。对，然后它的票是很热门的，很快付。那你跟他拍照？还在拍照。你拍照还不会理你啊？不会理我。快！来跟我嗨！我们要进站了。进站了，长沙埔。这边也是很多东西拍过的，这个站呢。他们有东西吃。啊，我们刚刚吃了一个少的早餐呢，因为要拍照，所以我们也要吃。不知不觉半个小时很快就过了，你拍照就完了。啊，这个家我们要到了喽！看那个景色，哇，这个太阳，好漂亮！这腿刀。可以看住家，来看有一个压压的，笑哦，漂亮的。去吗？
根本都做不够，我感觉上会，我就是要这样子，做太久你会觉得会有一点闷，这个刚刚好。出发前我会叫你拍一张照片先，尽量摆美的 pattern 啊，然后就会叫你买哦。这边有没有人过？这边也是还没有人过，可能 weekday 的关系吧，还没有拍长龙。首先呢，做完那个胶囊的时候，哇，很可爱。太漂亮了。嘿，大妹要买吗？要买一张可以 photo set 很多张。你呀、好久了。我要去看美呢。这个明信片，这个好可爱哟、这个。它这样木木的。哦，这个楼下的是坐那个缆车的，他现在要来了。好，那他要来了，真的。刚刚是蓝色，现在是绿色。照片给我这样，照片我这里。看到他过来了。进海票。